戏中遇到前女友，竟然想让我抛下果冻，芜湖，这把竟然是人机局，太好了。Nice， 心情不错，看我随手抱起一个人，走你。真的是你吗，小王子？对啊对啊，我就是小王子。没想到我小王子在排位赛中都能遇到粉丝。太好了，终于让我遇见你了。嘿嘿，等等，这声音怎么那么熟悉呢？我不喜欢你了，我们分手吧。有个富家公子在追求我，我要去找他了。喜欢我们再也不要相见。原来是我那个抛弃我的前女友啊，我就说怎么那么熟悉呢？不行，我得赶紧跑，多一事还不如少一事。不是不是，你干嘛？我在给你起步啊。我可不需要你的起步，再说了，我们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。你刚刚不是也给我起步了吗？造孽！那是因为我不知道是你，要是知道那是你，我当时就直接立马退出游戏了。好了好了，小王子哥哥，我知道错了，当初不应该抛下你的，原谅我好不好？我信你个鬼！不好，你快去找你的富家公子去吧。小王子哥哥，我来帮你过关吧。不要不要，离我远一点，被果冻知道了我可要完了。果冻是谁？果冻可是最爱我的人。什么？小王子哥哥，我才是最爱你的，离开他好不好？我包养你。就你，我很贵的，你包养不起。我现在已经分手了，我发现他跟别的女生在一起，然后给了我一笔巨款让我滚蛋，所以我现在非常有钱。牛掰！你就死心了吧，我绝对不会抛下我的果冻的。小王子哥哥，既然你不答应就别怪我了，那我就只好去找果冻逼着他离开你。可恶，你敢对果冻下手就别怪我不念就行了。小王子哥哥，你想干嘛？你竟然想为了他收拾我吗？果冻是我的底线，谁都不准动他，别跑。再见吧，小王子哥哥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可恶，我怎么这么倒霉了？怎么还纠缠上我了？